比尔博金缺席，对手阵中还有 MVP 级别的卢卡东契奇，无所谓，我会出手。没错，库兹马又一次打疯了。其实在缺少两名核心的情况下，靠着库兹马的单场36分以及末节关键的三颗三分，投死了东契奇带队的独行侠。当然这并不是库兹马的常态，半个月前他也刚打出过单场13中3的反向代表作。不过对这个男孩，我们确实不应该太苛刻，毕竟人们只记得他的紫金血统，却忘了他本就不是一个天赋极高的天才。库兹马成长在密西根弗林特，那是一个被称作中毒之城、饱受水资源困扰的小城，在这里的居民直到现在还喝着带有臭味、呈现褐色的污水。由于缺少净水源，全城又遍布着污水处理厂，大部分居民的体内含铅量都高于正常水平，连饮水都成为问题，就更别提洗澡这种奢侈的事情了。对于一个练体育的孩子来讲，训练结束没法洗澡比任何事情都要难熬。但库兹马为自己想了一个办法，他找到了一个教会，这里有单独的篮球场，也有单独的洗浴供水源。不过想成功混进去并不容易，教会的管理者不会轻易允许外来人进入，更何况是个中学生。于是库兹马几次前往都惨遭驱逐，好在这是一个没那么容易被击溃的男孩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他每天都会徒步去教会，不让他进也不吵闹，抱着球在门口一坐就是一天。终于他执着的镜头打动了教会管理者，在一个秋天他被放了进去，自此这里就成了库兹马的训练基地，而且这一练就是6年。没错，这就是库兹马人生的缩影，他没那么好命，想要的只能自己争取。所以上了大学，他会为了进校队甘愿为学长们当陪练捡一年的球。所以进了湖人，他对自己可怜的工资没有怨言，反而打得比任何新秀都认真。所以被交易到奇才后，他从来都像个成熟的球星一样，打得不好就主动揽责，打得好也会称赞队友。或许我们该给库兹马一些宽容和鼓励，毕竟他不是天之骄子，能走到今天的高度全靠他自己的努力。